我叫洛洛，刚被酗酒的父亲赶出家门，从此我便开始了我的新生活。可是何去何从，我并没有方向。我每迈出一步，不过是应付世界的催促罢了。直到在我做无数的时候，只有他轻轻拍了拍我的肩。慢慢的，我们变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。终于收拾完，累死了。唉，你看，自从我妈走了以后，我爸整天风言风语在那里，唉，还喝酒，什么扫地洗碗都扔给我，这才又把我赶出来打工，这算什么？那你什么都不会吗？对呀，你看我连冲咖啡都笨手笨脚的。没关系，我可以帮你的。真的吗？
末。啊，我累了，还有这么多地没扫，给你吧。我要休息一下。小莫，帮我磨个豆子呗。对，帮你吧。这怎么烤啊？这一天，小莫却没有来。老板，老板，这几天没见到小莫，他到哪去了？嗯，他很早就辞职了。对了，他留了一封信给你。亲爱的洛洛，我已经离开，有很多事你并不知情，但事已至此，我想是时候让你了解真相了。从你离开家门起，不知有多少次，有一双眼睛一直在背后注视着你，你在咖啡馆的点点滴滴，你的父亲都亲眼所见。一个月前，他被查出身患绝症，而你却是那么的无助，什么事都不会做。为了让你快快成长，他假装酗酒，又让我来帮助你。可是我并没有办好，非但没有让你独立起来，你反而越来越依赖人了。无奈之下，我选择了离开。希望你能理解父亲的苦心，在没有我的日子里，做一个独立的自己。永远爱你，小莫。毛手毛脚的，你死一场。